整天就知道让我干活，就累死我算了。啊，妈，我桌子打扫完了，这就摊完了。地上东西亏你看不见，在家从来没见你扫过地。我现在去扫给你看。妈，我都扫完了，你怎么不看我呀？你扫地了，我怎么没看着？电视挂东西亏你扫擦擦。我现在擦，妈，你看擦擦。你跟闺女搞对象呢？拿电视棍，你看，你每次都不看，我看看我。把桌子打扫干净去。哦，你是小狗在旁边等等。反正你也看不见。糊涂，怎么了吗？这就是你打扫的卫生。我每次打扫卫生都能看见，你就是没事找事。妈妈不是这个意思。妈妈跟你开玩笑。打扫卫生，妈妈都看见了。妈，看你收拾的也挺干净。哎，妈，那个不能看。妈，你听我解释，你总是能给妈妈创造机会。妈，我不要了。